交朋友很难，但是值得的。然而，失去朋友是在开始友谊时就要冒的风险。友谊会随着人生的发展而改变，但并不总会朝着更好的方向发展。所以，当一段友谊真要结束时，记住下面几件事：一、可以为损失悲伤，并接受自己的情绪。亲密的友谊结束时，会发生意想不到的事情，这感觉像是种真正的损失。按情感咨询师维克多·桑德的说法，在友谊结束时感受到的悲伤，与我们在任何重要关系，比如家庭成员或浪漫伴侣的关系结束时所经历的悲伤很相似。遗憾、悲伤和愤怒是正常的，没有朋友站在自己身边，可能都不知道自己该干什么了。这就是为什么应该花时间去为损失而伤悲，并接受自己的情绪，在处理情绪并弄清楚如何搞定所有事情时，另一件要记住的事情是：二、放下怨恨会对我们有帮助。当有人离开或背叛我们时，我们的第一反应是生气，这种反应是可以理解的。不管一段友谊是突然结束的，还是因为一系列的事情，可能会感到愤怒和其他一些情绪混杂在一起。不要让这种感觉影响自己的行为，尽量避免和自己的其他朋友谈论他们，或者采取自己知道会伤害那个朋友的行动。这种本能反应会让人更加痛苦，甚至会因为友谊的结束而怨恨自己。按照心理治疗师阿曼达·安·格雷戈里的说法，怨恨是一种自己认为是错误的、侮辱的或伤害性的情绪反应。如果有小伙伴怨恨自己的朋友，这意味着有些事情需要引起你的注意了。一旦友谊结束，所感受到的怨恨就不再有意义了，没有什么需要修复的，这样就可以轻松呼吸，克服自己对他们的情绪，可以把精力放在生活的其他方面，或者徒留悲伤。三、是时候反思和学习了。在我们的生活中，如果我们愿意，有一些事件可以让我们更多地了解自己。一段即将结束的友谊可能是信息的宝库。按照心理学家皮埃尔·维尔梅尔什的说法，内省可以让我们更客观地看待事物。在一段友情结束时，内省可以帮助你客观地看待事情，不责怪任何人，而是理解事情到底是如何变成现在这样的。如果一段友谊结束了，现在是问自己一些问题的好时机。如果是被对方甩了，找出他们吸引你注意的地方。你或你的前朋友身上有哪些危险迹象，可以帮助你避免这种情况？你有哪些可以提高自己的方法？有没有做过一些适得其反的事情？这听起来像是一个兔子洞的开始。因此，当你审视它并反思每件事时，请记住，像所有人一样，你将在自己的一生中继续学习和成长。如果你觉得自己可能是那个有过错的人，不要因此而自责，从中吸取教训吧。四、没有人能像你照顾自己一样照顾你。心理学家威廉·比科夫斯基和他的同事们认为，人类需要社会互动，没有友谊，我们可能难以应对压力，难以成长，也无法寻求新的体验。但是，仅仅因为我们需要朋友，并不意味着我们完全不能自己做这些事情。友谊有它的好处，但是没有人比你自己更了解你需要什么。如果有小伙伴刚刚和某个亲密的人结束了一段友谊，那就自己做些自己喜欢做的事情。现在也是追逐激情，做自己一直想做但从未有时间做的艺术或写作的好时机。友谊之外还有很多乐趣，对于眼前来说，就专注于自我照顾和让自己快乐的事情吧。五、你有能力继续前进。大多数人都有不止一个朋友，但这并不意味着那一段友谊是可以替代的。也许只是和这个人有一种你和其他人都没有的默契，你可能无法挽回这段友谊，但是拥有更好的可能性始终存在。关系治疗师杰米·维克斯曼表示，如果这段友谊真的必须结束，而你想继续前进，牢记结束的感觉可能会有所帮助。记住自己一直在做的反思，一直在处理的情绪和已经释放的怨恨，可能最终会处于一个足够好的位置，给他们发送最后一条信息，或者亲自见面，告诉他们你的感受，并表达你在作为他们朋友的时间中学到的东西。这不需要引人注目或咄咄逼人，最好的结束是在平静中到来。祝他们好运，并继续你没有他们的旅程。记住，没有人是可以替代的，包括你自己。有很多人等着你，你可能还没遇到。如果想成为我们的朋友，请订阅我们的频道啦。祝我的小伙伴们好运，你能行。